比我不会写程式，那我到底要怎么开始 Vibe Coding 呢？其实我觉得写程式不是很重要，重要是现在有 AI agent 来帮你做这样子的 Vibe Coding。我直接举我品牌的例子，好，是小巴黎这个品牌，就是我可能有很多商标、很多库存，那我需要运用这个 LINE 的推播去推播给我的这些会员。如果不熟悉这个 Vibe Coding 的时候，他一定会讲说，我想要做一个很厉害的 AI 系统。其实你应该要把这个大目标拆解成一个小目标，所以说你可以这样。你就打开你的 Codex， 我有一个香氛保养品牌叫 Debalace， 我想做一个很小的工具，帮我从库存压力比较大的商品，挑一个比较合适的商品来做推播，再帮我选一群可能会买的人，然后产生一段很像真人的 LINE 私讯的这些文案哦。先不要急着发送，你要做一个可以让我审核的画面，所以先不要写任何 code， 你先帮我拆解第一版的需求就可以了。是 Vibe Coding 的0到1。其实你不叫 AI 凭空做一个大的系统，而是你把真实的工作场景先讲清楚。其实 Codex 最价值的地方不是在它会写 code， 而是它可以把你一团混乱的想法拆解成可以施工的第一版。所以说，你像我小巴黎这个例子，你可以想象中不要太复杂，你就直接做到这4件事：说1，挑选一个需要推的产品；2，选一群合适的人；3，第3个就是写一段不像广告的 LINE 文案；第4个给我预览让我确认。这样开始就可以了。如果你想要开始学 Vibe Coding 的话，你就不要问说我怎么写程式，其实不会。你就先问你自己，你最想现在省掉了哪一件重复性的工作让你很苦恼的？你就把这个想法，你想看我怎么拆解每个 AI 的实战场景吗？你可以追踪我的官网跟 LINE， 如果是大陆跟香港的朋友，可以追踪我的小红书。